哇塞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山里面寻找一种小时候的山间美味——钟心。哇塞，看这根钟树，它的钟大概有2米多。看这个钟，品质非常好。刮钟树也是一项技术活路，第一次刮到钟树还不是很会。经过不懈的努力，这一棵钟树我们已经刮了2/3了，下面全是钟片，再差不多有1/3的样子就给它刮完了，重心就大概在这个位置。看一下这个，像鱼籽一样，这个就是它的种子。这根钟树大概有5米左右，刮了大概20斤钟出来，这上面就是钟心了。看一下这根钟，哇塞，还是非常重。这上面全部都是嫩的了，这个嫩的就可以这样直接吃。清甜清甜的。现在我们就从这里给它截断。刚刚不小心没有给它截好，把最嫩的这个星星给留到这上面了。哦，好甜。其实钟心最好吃的就是这里面。哇塞，这里面吃的口感是最纯正的。它的口感有点类似于红薯，清甜清甜的，但是它吃起来比较细腻。去除精华。哇，现在差不多了，钟心也刮完了，这个美味也吃到了，小时候的味道。我们收拾一下就回家了。